好吃吗？嗯。不过味道好像和以前不大一样。我在里面加了忘忧草的花蜜，你最近心里难过，吃了可以开心一点。谁告诉你本座心里难过？这几日，我只要想到水云天说我是奸细。 再也不欢迎我回家的时候，就心如刀割。你在昊天塔里关了三万年，回家之后，你的家人也不欢迎你，你心里怎么会不难过呢？你是说巽风？ 别以为本座不知道你在耍花招，赶快给我修命布！你别走，大木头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为何叫本座大木头？月尊大人听起来高高在上，让人挺害怕的，很多心里话都不敢跟你说，叫大木头亲切多了。 但要是你不喜欢，我以后就不这么叫了。你想怎么叫就怎么叫吧。你有什么话要问本座？嗯，我数了这司命殿里的花，真的有八千四百五十二朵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连这种小事你都记得，我们俩之间的事你都记得。 对我的好都不是假的。本座是月尊，注定要颠覆三界，重振苍炎海。我说过，你我之间不可能有半分情谊。我不相信。 可知这是什么？这是业火，三界之中最厉害的法术，除了月族始祖野女，就只有你完全掌握了。可你知，想要习得业火，得付出什么代价吗？ 拔情绝爱，七情禁区。但凡心里有一丝情根，都无法完全掌控业火。拔情绝爱？没错。仙也好，人也罢，接受七情所累。唯有通过上古禁术拔情绝爱，方不受心绪干扰。从此，就算是手刃亲人。 也不会有半分动容，更不会对任何人动情。现在你明白了。 原来，那是你的心海和七情树。你明知本座拔情绝爱，却不忧不悲，反而欣喜，这是为何？所以你之前说讨厌我、嫌恶我，果然是假的。你只是被拔去了七情，你也没有办法，这不怪你。 杰利说的对，我该多去想想你为我做的。你为我做了这么多，这一次换我了。不就是棵七情树吗？算你运气好。我虽然只是一个废柴仙女，但还没有我治不好的草木。 荒唐！本座七情树根系尽断，就如同两族元神尽丧，绝无半点复生可能。别说你一个仙法低微的小花妖，就算找来上古神灵，也未必办得到。你不试试怎么知道？我仙根破损，之前人人都说我通过不了仙考，但我不仅通过了，还得到了魁首。本座已陪你浪费了大半日时光。 没空在这里陪你胡言乱语。大乔，我是绝对不会放弃你的。